Hello，大家好啊，欢迎各位收看我们的视频，我是佩瑜。哎，这个我终于是从学校解放回来了啊，这个住校住了14天啊，非常想念你们啊，真的非常想念你们。然后这14天我也没有闲着，这个我们这个教室呢，后边呢似乎是有一个这么一个蜂窝啊，每天晚上呢总会有那么几只冒失鬼闯到我们班里面来啊，就被我们抓住了。比如说这只啊，这只是活着的，你各位看清楚啊，这个应该是黄蜂吧，某一种黄蜂啊，飞挺快，非常凶猛。然后我那天呢，还是被黄蜂给蛰了一下，就在这儿了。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清楚啊？现在已经好多了。昨天被蛰的，就这个大概就这个位置，两个手指对比一下，可以看到这个手指好像还肿了一点，非常痒，非常痒，莫名其妙的被蛰了。哎，不过这个我的那只黄蜂已经被我蛀有毒了啊，已经死掉了。然后它的这个族人，就是这只还有这两只啊，哎，他们就。哎，被我猪有毒了是吧？这个这两只被我做成标本了，你们想问我怎么做的对吗？我这个是拿强力胶，哎，强力胶先把它整死，整死之后用强力胶给它粘上，成这样了。其实做的很 low 啊，我只是拿做一个玩一玩而已，不要模仿，不要模仿，这样做出来是做不出来好标本的，还是会坏掉，会烂的，会臭。好，其实我今天主题，哎，咱们今天啊就是来继续啊猪有毒，进行这个快乐的复仇，是吧？先拿你来开刀，是吧？然后这个，请出咱们刽子手。哎，老朋友啊，好长时间都没有喂了啊，咱们来，先把这个现在无线小麦把它整一下啊。然后挺胸，就扎住你的翅膀。哇，好皮，我靠！然后你过去看一下，非常非常凶猛的家伙。他一直在咬这个镊子，现在是不是想蛰我的镊子啊？我靠！看是徒劳的，一切都是徒劳的。放弃吧，你的族人连累了你，今天难逃一死。我告诉你，你就是插翅难逃了。好，我靠！感觉这个镜头非常非常带劲啊 ！3, 2, 1，哎，不行，我不能现在放。现在抓着镊子这么厉害啊，怕一放的话它会飞出来。那我就先把它翅膀弄掉啊！各位稍等一下，我去把它翅膀弄掉。好了，它已经被我断翅了。哎，我们现在可以放心喂蜈蚣了啊！我不知道它这个蜈蚣会不会被它蛰到啊？我不知道这个蜈蚣会被它蛰到会怎么样，我们就拭目以待，是吧？把这个盖起。啊，瞄准一下这个对焦，然后这个镜头稍微拉低一点啊。呀，镜头还不能拉低。好，各位请，可以看到这个它还在。哇，我靠！哇，非常的迅猛啊，一下子就把它了结了。我靠！我靠！哎，这个是吧？这个什么？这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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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黄蜂啊 ，Spindle Fno， 这个冲皇帝是吧？冲皇帝，这个昆虫君啊，大战毒虫君是吧？哎，非常快乐啊，这个家伙就非常非常快乐，看到这一幕就非常解气啊！你当年是吧？你蛰我，哎，我就派我手下的这些子弟兵们啊来诛你九族，哎，这个，你看这家伙你不是很皮吗？给看一下这个他的这个毒针还在这儿啊，给各位看一下。能看清吗？它尾巴上还有毒针呢，非常非常的那什么，非常非常的那个可怕。那毒针当时我刚开始刚被扎的时候，刚被蛰的时候，这个手开始颤抖，然后这个明显被蛰的这个伤口附近啊就开始红了，就一片一片的红，一点点往外扩散那样的红色。然后后来呢，就是这个手就开始特别疼了，就被蛰的地方非常非常疼啊，那附近非常疼，并不是说像。这种神经性毒素啊，我一开始理解为就是麻药一样那种感觉，是麻的，并没有，是非常疼的那种感觉。然后这个伤口后来手不抖了之后，手就开始凉，然后这个伤口周围开始发热发烫，啊，再后来呢，这个手就开始这块就有一些麻了，就像那种你长时间一直摁着某个地方那种血液不流通的一样那种感觉啊，麻了，没有知觉，麻木了，但还是很疼。一直到昨天晚上疼痛还没有结束啊，到今天是变得非常痒，就非常奇痒无比，就感觉里面就
非常非常痒，然后现在就好多了啊。其实这个黄蜂的毒素不是非常大，但是被蛰一下也是很难受的啊，非常难受，一定要小心啊，一定要小心。哎，可见这只黄蜂它的命数已尽，对吧？它现在已经葬身我的越剧之口了。那好吧，那这个视频就给各位录到这儿了。如果喜欢的话呢，别忘了点个关注、投硬币、点个收藏，然后这个不要取关啊。我这个最近会一直更新视频的，这个放假了嘛，多更几期。好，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